大家原谅我的自私和小私心，因为我觉得我想预定先生的下一辈子了，我觉得这一辈子不够，我希望把你们下一辈子给预定了，希望你下一辈子依然带着这一束捧花来迎娶我。有個女仔令我思想變得大過當初，幼稚行為對你犯下大錯。你話我唔識諗，用錢買冇用飾品，你慢慢心淡，覺得我對感情。我去完曼车了，去完车领你去买包了。干不去啊？你买个包，人家看或者白干。白干呢？对这个给你花，给你花的。够硬。吃个方便面，完事又买包了。这就叫骑自行车逛酒吧，该省省，该花花。被攻。我愛你，你是想將我做配合，但你要我這個情細節給我培訓。情與愛太過複雜，我要太多詮釋，但你愛我嘅以後不會太過忐忑。當擁有嘅時候，又接近放手，循環播放劇情有多少個然後？如果係現實，我會選擇打破現實，喺你嘅世界裏面，我會選擇慢慢自由。照面嘅世界永遠好動帶着可，過去冇時間迷惘，愛情錯過卻唔可，就從開始走到結尾那個不會變大個，但重要想要那個理由，有誰可以勸阻？來要 UFO 仲有變數，最普通嘅距離世上遍佈，愛漫春天散落每個季節嘅消耗，看着花瓣記錄過程撐得多衰老。重新出發啦，更渴望你嚟，疑問這少年的愛嗎？彷彿不夠，成長會進化嗎？也信念自由，我愛這少年仿似嗎？這花開我細分因女出身逼出佢嘅眼睛，佢最犧牲佢嘅率真改變佢嘅眼鏡，戴眼鏡嘅佢明白波珠解決唔到逃避，要長大要負責任，屬於每個人嘅佢哋。放肆你的愛用力轉載，如果比賽為我掩蓋。